很多人都会忽略掉鸡脚趾这个问题，又或者认为自己是敏感肌不能做鸡脚趾。这个鸡脚趾凝胶呢是我的最爱，我已经用完了一瓶了。它非常温和，像敏感肌也可以用，质地很水润，按摩打前一分钟左右呢，老废的角质就会被抽出来了。看到吧，我脸上的角质都被抽出来了，好恶心吧。所以当你的毛孔粗大，皮肤粗糙，暗沉，黑头增多，上妆起皮，满脸油光冒痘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去做鸡脚趾啦。